看看新闻网。昨天母亲节，在大家和妈妈共度节日的同时，明星也不例外。昨天很多明星都把自己小时候和妈妈的合照抛到微博上，和网友分享妈妈年轻时的美丽。最先把妈妈照片发上网的是应采儿，12点应采儿上传了一张儿时的她和母亲同公仔的亲密合照，并称世上只有妈妈好，有妈的孩子像个宝。照片中的应采儿的母亲短发利落，英姿飒爽。薛凯琪随后也上传了一张幼时的她同年轻母亲的合影，并亲昵祝福道：“妈妈，母亲节快乐，你是最美的，我 love 你的 everything。”苏有朋颇为有心，上传了自己与母亲儿童时代、少年时代、青春时代的三张亲密合照，并鼓励网友幸福瞬间照片接力。而明道也上传了自己和哥哥还有妈妈的温馨照片。